台湾的疫情再度升温。今天呢，新增了3例境外移入确诊个案，其中2名就是案760女机师的同事，一位是纽西兰籍，一位是日本籍，是台湾第1起机上群聚感染的事件。其中案765是纽西兰籍的机师，他发病最早。机上工作的时候呢，他已经有咳嗽症状，但是没有戴口罩。指挥中心研判呢，是这起群聚感染的源头。由于他曾经在12月8号到11号外出在北部活动，指挥中心也紧急的来追查足迹。而国际航空公司也发表了声明，表示机师在机上除了饮食之外，必须要戴口罩，如果违反规定，一定要严加惩处。新增3例的 COVID-19 的确诊病例案760的国籍女机师，如今2位同事也确诊。指挥中心研判，女机师是被同事传染，为首起国内机上群聚，初步排除本土染疫隐忧。航程均在密闭空间，时间长且有部分时间无防护接触。而被评估为感染源的案765是一位60多岁的纽西兰籍男性，12号和案760同班机飞美国，在机上就有咳嗽，15号返台居家检疫，18号采检，20号确诊。而案766为20多岁的日本籍男性，12号和案760同班机赴美，15号返台居家检疫，18号采检，自述有出现咳嗽、腹泻症状，一样在20号确诊。需要采检的也是89个，那已经采了54位那其中就是有19位是阴性，2位是阳性。765因为他在8号到11号这3天有外出目前正在疫调他这几天的行程。不过指挥中心表示，航空公司有特殊管理模式，货机组员返台后3天居家检疫，因此案765 8号到11号外出并非违规，而他外出以北部居多，单独开车为主，后续将继续追查。而另外今天第3例案767为40多岁的印尼籍男性，12月3号来台工作，持有登机前3日内核酸检验阴性报告，入境后无症状，18号公司安排自费采检，20号确诊。救者9人，8人是同船的船员，列居家隔离。而19号爆发的印度船员入境台湾2个月后才确诊，指挥中心研判船员应该是在印度就被感染，但要等接触者血清检体检验完，一切才能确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